树头皮炒韭菜，鼻头引人走后脚。哦，少年迄当时世界名曲吼，这个歌真趣味吼，是真正世界名曲哦。少年迄当时吼，是阮伫杨贵的手稿内底发现的吼，伊所抄的。听迄个 melody， 哒啦啦啦啦啦啦，这是1930年代美国的这个好莱坞电影《翠提春晓》吼，是咧讲这个华尔兹之王吼，小约翰史特劳斯的故事啦吼。这个歌其实伫全世界有真侪无同款语言的版本吼。上较早呢是一个圆舞曲，蹦恰恰蹦恰恰，吼像这1993黄靖也唱的版本吼。了后，就有人甲填做华语的。其实咱的这个国中啊、高中的音乐课本迄个年轻的时候，当你年轻时其实冇出现过但是台湾人真侪拢唱英文版的，就是1930年代时美国的这个好莱坞电影圆舞曲之王的电影这个歌其实台湾是真正足红啦因为迄个时代关伫监狱内底。监狱内底有志大家拢会晓唱这个歌，唱英文的原版咱伫迄个几当前，这个罗马沟迄个时阵咱若看这个有真侪这个政治犯倒去甲绿岛去找因的老朋友的梦的时阵，大家伫街仔路顶悬着唱 One Day When We Were Young 阮有一届阮伫电视做节目感谢民视接咱这个节目就对了咱就邀请黄靖也去。黄靖也就讲，其实因爸真细汉就做爱唱这个歌啦黄靖也细汉嘛捌唱过这个歌去歌唱比赛所以这个歌有英文版有华语版杨贵甲这个旋律甲填做台语，放伫伊的戏剧内底所以是非常非常有意思。Sweet
咱2023吼是请这个钢琴老师米拉拉老师来唱这个歌啦。啊，米拉拉老师算古典的老师吼嘛，足够唱啦吼。哦，啊，台语就小可敲一下就会使。啊，这歌伫30年前是黄靖也唱的啦。啊，黄靖也都伫加拿大都无伫个。啊，咱只好拜托这个钢琴老师米拉拉老师吼来唱吼。哦，想袂到唱得比黄靖也较好。谁叫你不来唱哦？春天的一个早起，月花秋。